你不能进去啊，公主！公主，你不能进去啊，公主！公主有事吗？陛下正在清修，不便打扰。我有事情向父皇禀报，让开。陛下闭关前就交代了，任何人不得打扰。有什么事你跟我说就是了。跟你说不着，宫里接连死了几位宫女，其行可疑，我要跟父皇当面商议。不就死了几个宫女吗？我已经派人去查了。公主，你未免太小题大做了吧？有什么事情比性命更重要？你阻我见父皇，是想置宫中的混乱于不顾吗？你离开宫中数日，我在宫中一向太平。可是你回来之后就出了这么多事，也不知道这是谁带来的晦气啊？你说什么？我就是说呀，你安心的在宫中养伤就好了。宫里的事由我来做主，你就不要再插手了。看情况，公主马上就要嫁给异族了。如果脸上的伤疤养不好，到时候让夫君嫌弃，会丢了陛下的脸。你敢打我？兰妃，你给我听清楚了，别以为我父皇宠你，我就不敢拿你怎么样。只要有我李靖在，宫里还轮不到你放肆。给我收敛一点，别再兴风作浪。气死我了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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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李靖这个贱丫头，贱丫头！行了，知道你心情不好，你这样摔摔打打的又能怎样？是多大的事啊，至于这样吗？今儿要不是看到金豆，我非把他碎尸万段不可。义父，你可要给我想想办法呀！丽琴这个不知道天高地厚的臭丫头，我一定要让她生不如死。好了，不要再生气了。还好我这几日吸食的鲜血精气，使我的伤势好了一大半。好吧，为父我就答应你，替你除掉心腹大患离境，也好报当日他古宅伤我之仇。多谢义父。不生气了？嗯。好漂亮的花店啊！这是我第一次买女孩子的东西，也不知道三妹你喜不喜欢。不在，我看你往哪儿跑！
不可多得的保险。大哥，三妹，没事吧？大哥，怎么样？大哥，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没事了，大哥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有没有受伤？没有，我没事。没事就好，没事了。大哥，静儿，郑兄，你没事吧？郑兄，起来，快带他去医治。是。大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担心你的安危，就请二弟和阿莫把我打扮成侍卫进来看看，还好来得及时。是啊，静儿，大哥一直都很关心你，要不是大哥来得及时，你的小命就不保了。原来大哥这么关心我呢。你是我三妹，我怎么可能不关心你呢？那大哥留在宫中陪我好不好？三妹，我现在是戴罪之身，虽然离开南疆的时候跟李将军告过假，但是如果有人诚心为难，我怕会连累你，所以眼下还是留在萧府比较安全。哦，大哥考虑的是。喂，妖怪都走了，你还拿树根干什么？公主，你看，好像是南疆古宅的那个老妖怪。老妖？古宅老妖在宫中干什么？难不成是来报复静儿的？义父，最近宫中戒备森严，义父已经很难下手试血，不如到宫外去。女儿给义父安排一个安全清静的地方，让义父养伤。你是怕我连累你吧？怎么会呢？女儿怎么会是怕义父连累呢？如果女儿真的怕义父连累，就不会把义父接到宫中的。只是现在，女儿身单力薄，怕保护不了义父，而且最近宫中又接连死人，义父又跟他们交过手，女儿是怕他们起疑心。义父，女儿这么做可全都是为了义父考虑啊！好了好了，我不想听了，我不勉强你。刚才我只不过随便说说，你也不必紧张。义父您放心，女儿一定会妥善安排。啊，对了，你帮我去打听一个人。谁？就是常在公主身边保护的禁军侍卫，好像叫什么郑吉的。你好好打听一下，查查此人的来历。一个小侍卫有什么好奇怪的？这你就不必多问了，查清便是。你身上有伤，快好生躺着。我没事。我特地命人给你熬了些药，你趁热喝了吧，我相信很快就会痊愈的。
小心烫。劳烦公主亲自跑来，正妻感激不尽。郑兄，你别这么说。之前我因为心情不好而迁怒于你，疏远你，可你还舍命相救。静儿，对不起郑兄。不，是我没有保护好公主，是正妻失职。你就别公主长公主短的了。王大哥千里迢迢来看我，是兄弟之情，而你舍命相救，是朋友之意。静儿有幸能够认识你们，是静儿的福气。认识公主，认识静儿，是我正妻之幸。好了，朋友之间呢，无需客套。郑兄，你就安心养病吧。宫中我已经派人严加防护，还请了高僧做法辟邪。我想那个老妖，应该不会再来宫中行凶了。只是那个老妖法力高强。你放心，有个安全的地方可以让我待，有个安全的人可以保护我的。怎么样，父皇，好吃吗？好吃。我的宝贝女儿，怎么想起给父皇弄好吃的了？这有什么奇怪的？我就是想给父皇弄好吃的呀。哎呀，父皇还不了解你呀。说吧，有什么事儿要求父皇了？还是父皇知道女儿的心。嘴甜舌滑的。哎呀，什么事儿让我的宝贝女儿不顺心了？父皇，最近宫里发生了好多的事情，女儿心里很烦，所以呢，我想去萧表兄的府上住一段时间。这怎么行啊？你刚回来，又病体刚愈，就应该好好待在宫里。父皇，你就让我出去住几天嘛。要是待在宫里啊，待在宫里不出去走走，没病也会闹出病来的。您放心，我出去以后呢，一定不会惹事的。请陛下放心，有我看着表妹，绝对不会惹是生非。就是因为有你在，我才不放心。上次带静儿出去玩，结识什么草莽，弄得静儿好好一张脸留下一个疤，以后如何是好啊？我不说你，你就不知道收敛。请陛下恕罪，这次臣一定小心谨慎。而且表妹因为上次的教训，越来越乖巧懂事了，也知道分寸。她只会待在我府上，哪里都不会去。就是啊，父皇，您就别怪表兄了。父皇，要不是这块疤，我现在能待在您的身边吗？您就舍得女儿远嫁呀，父皇。而且您想啊，万一那个异族可汗要是不死心呢，说不定哪天我就要离开您呢。您现在就让我出去走走吧，啊，父皇。父皇，好吧，好嘛，父皇。好吧，从现在起，我把静儿交给你了。若有什么差池，你和萧府上下都脱不了干系。啊！没想到人间的衣服如此华丽漂亮，我都觉得自己不像妖，倒像是人间的仙女。你不是不想当人吗？有什么好的？萧公子为人大方，知情识趣，又送衣服又送首饰，爱美之心不分仙俗妖，哪个女孩子不开心啊？不过是些俗物罢了，不值得贪恋。我看你呀，满脑子只有王英一个人，当然看不见这些俗物啊。我不一样，只要是漂亮的东西我都喜欢。比起无聊的感情啊，这些有趣的东西更能让我快乐。你从来都没有真正喜欢过一个人，当然体会不到喜欢过一个人的快乐。那是比任何的美景美食、华丽衣服都会让人快乐的。我才不稀罕爱情这些无聊的东西。看我现在多好啊，做个自由自在的妖，无牵无挂。小维，王大哥，小维，你穿这身衣服真好看。多谢王大哥夸奖。
姐姐现在总该稀罕这些俗物了吧？大哥，三妹，小薇姑娘，你也在这儿啊？好久不见了。是啊，公主之前离开南疆，王大哥一直都很担心你，时常念着三妹，可见大哥对你情深意重。小薇深受感动，就跟着大哥一起来了。这一路上也能好好照顾大哥，可没想到，一路上朝夕相处，反倒是劳烦大哥照顾我了。哪里啊？其实小维照顾我比较多一点。小维你辛苦了。好了，今天是我们兄妹重逢共聚，小薇姑娘也在。还有我呢。哦，对，还有俏丽可人的彩雀姑娘。啊，真是良辰美景，美人相伴，美酒佳肴，人生乐事啊，莫过于此。大哥，我已经安排好酒宴，我们好好畅饮一番。也好，一路上大哥奔波劳累，正好可以放松一下。好啊，二弟三妹，那今天晚上我们就喝个痛快。好，请。好酒好菜，大家再喝一杯。少喝点。小薇啊，你真美，什么沉鱼落雁、闭月羞花，都无法形容出你的美。啊！公子过奖了。三妹，你的病刚刚好，别喝那么多了，少喝点。大哥，其实我没病，我是故意把伤口弄大的。你说，我是不是天底下一等聪明的女子啊？我自毁面容，好让异族特使知难而退。你说，这是个好主意，对吧，大哥？都怪我当初误伤你，是大哥害了你。啊，没有，大哥，你没有伤我，你还帮了我一个大忙，我应该感谢你才是啊。或许这就是天意吧。你想啊，如果没有这个伤口呢，我就要去和亲。大哥，认识你真好，来，为我们相识一场，来，干杯，干一杯。大哥，干一杯。行了，你醉了，别喝了我啊！没醉，大哥，我要喝，你不要管我，大哥，三妹，你让我喝，你别管我。好了，大哥帮你喝，啊。还是大哥对静儿好。大哥，你总是护着我，还救了我好几次命。大哥真好。大哥，你不会嫌弃我样貌丑吧？怎么会呢？三妹是大哥所见过的这世上最美的女子。大哥，你什么时候也跟小表兄一样油嘴滑舌了？那你说，我和她谁漂亮？啊？大哥，你说嘛，说嘛，你不说你是在骗我，你不许骗我，大哥，你说嘛，大哥。你们的美啊，各有千秋，不好比较，不好比较。是啊，你们都很美，啊。不过呢，你的性格太过豪爽，而小维呢，温柔似水，体贴入微，是男人都喜欢小维那样的。哎，你这个肤浅的风流浪荡子，谁说做女人就得像个小羊羔似的啊？哎，是你不了解男人的心思。男人风流、贪恋美色那是人之常情。你看人家小维，温柔体贴，我见犹怜。你这凶巴巴的丫头，能比吗？大哥，你说是不是啊？
小维只是个弱女子，怎能和金枝玉叶相提并论呢？再说了，公主气质高贵，又文武双全，才是这世间绝有的美女。不是，一个姑娘家舞刀弄枪的，成何体统啊！做女人呐，就应该像小薇姑娘温柔似水。别动！三妹，这叫怎么样啊？不用你管我，不用你管我，别管我！我不用你管我。公主，来，我们起来。你喝多了，我扶你回房休息。我没喝多。好，你没喝多啊。来，你先起来。我没喝多，大哥。慢点。他真的醉了，喝多。醉了好啊。原来，你真的就是和我同源一心的人。你的心，我要定了。表兄说的对，你真的很美。宫里那么多的美人，都没有你长得漂亮。而且，你还温柔、善良、体贴。小薇，我真的好羡慕你。你生在寻常百姓家，想去哪儿就去哪儿，想干什么就干什么，没有宫规管束，也不用担负责任，更不用去和什么该死的亲。好辛苦，好累啊！好累，可我受的苦，你们怎么会知道？我知道，我能够体会得到，好苦，好苦。取了你的心，以后我就可以不再受画皮之苦了。但是我不可以这么做。姐姐，你不是说要杀了李靖取其心，永远摆脱失心画皮之苦，过自己想要的生活吗？现在大好良机，怎么又突然心软起来？姐姐别忘了，你是妖。不用你来提醒，我是妖，可我之前杀的都是恶毒之人。可是那个李靖，他是无辜的，而且他还救过我。姐姐现在对他心软，难道就不担心有一天
会失去王英吗？哼，就凭他，也会对我造成威胁。再怎么说，她都是公主，是身份尊贵的女子。尊贵，在喜欢的人面前，再尊贵的身份都一钱不值。你看她，贵为公主，却在众人面前醉酒失态，居然放下公主的身份和我一个小女子相比较。这就是因为她害怕，她害怕我比她美，她害怕得不到王英的欢心。对于一个自卑又害怕的女人，你觉得我有必要担心吗？姐姐，我知道我在人间的阅历不如你丰富，但是世事多变，机不可失。老妖现在肯定在想办法要报复他。如果你杀了李靖，我们正好可以嫁祸给他。那以后呢，你就继续做你温柔似水的小维姑娘，还可以一偿几百年的心愿，与王英长相厮守，两情相悦。雪花落在人间的伞，静看结晶无瑕。谁叹故人留下遗憾，人眼前涂上红妆。落花飘散在天之涯，窗前洁白月光。再看岁月披上风霜，再回头无尽牵挂。落叶伴雨下，冬至春回转，谁还在原地回望？昨夜婉转的忧伤，有丝无牵无挂，悠扬地飘到水面上，在枯黄。落叶婉转的忧伤，有丝无牵无挂，随着风轻轻划着谁。三妹，大哥，三妹，大哥，发生什么事情了？京城里死了几个百姓，被妖怪吸干了血。今天府外又发现一具尸体，情形和被杀的宫女一模一样。我们担心是上次那个古斋老妖所为，放心不下你，就来看看你这里有什么情况。没有啊，也可能是碰巧出现在附近吧。不可能啊，我出宫这么隐秘，老爷也跟踪而至吗？三妹，千万不可大意。上次他加害于你之后，我想他的伤势应该有所好转。最近京城接连发生命案，为了你和百姓的安全，我们必须要抓到老妖。这老妖来无影去无踪，我们要怎么抓呀？所有的命案都发生在深夜，这老妖是专挑那个时候下手。二弟，你不用泄气，我们这边这么多人，根本不需要怕他。对啊，大哥说的极有道理，我们才不怕老妖呢，对吧，大哥？二弟，通知禁军，晚上加强戒备，
还要告知城中百姓要关门闭户，晚上尽量少出来。我也会帮忙一起巡视。大哥，我和你一起去。我的公主大人，你就别再凑热闹了，好不好？我答应过陛下要好好保护你。你若有什么差事，我和大哥都担当不起啊。是啊，三妹，你就乖乖的在萧府待着吧。原来你们是怕我连累大家啊？不是，我们是真心关心你。不管你什么身份，我们不希望你出危险，知道吗？好吧，那我就听你们的。大哥，你要注意安全啊。放心，没事的。怎么了？还在犹豫要不要对李靖动手啊？瑶瑶出现的附近，已经死了好几个人。哎呀，死人跟我们有什么关系？这老妖出现的正好，他闹得越大，到时候李靖死了，我们就正好可以嫁祸给他啊。王大哥要去抓妖，我担心那个老妖的法力太高，他会有危险。哎呀，姐姐，我看你是越来越糊涂了。之前李靖总是和王英在一块儿，让你很难下手。现在王英不在，正是你的大好时机，你不要又错过了。不过也不在这几日，现在最主要的是要保护王大哥。只是我不便于露面，没办法除掉老妖。我可是个人见人爱、娇俏可人的彩雀姑娘，我也不便去露面。要是我露了身手，肯定会让王英和萧阳他们起疑的。哎呀，你想想啊，如果他们知道我武功高强，自会把我和你联想到一块儿，你之前那楚楚可怜的模样就白装啦。住嘴！嘴里没一句中听的话。要知道，我对王大哥也是真心实意的。姐姐，你就别担心了。那王英啊，身手不凡，又是个长命相，他肯定不会这么短命让妖给杀掉的。就是没有平时的衣服舒服。我堂堂一个侯爷，大半夜去巡夜，哼，真是辛苦啊。要不我帮你弄一顶8人大轿陪着你去巡夜吧。二弟是随口说说而已，要是怕苦，怎么会跟着去呢？他呀是太养尊处优了。侯爷识君之路，应为君分忧，为百姓做事嘛，还好意思抱怨，羞羞羞！你还有脸说我你？公主，王大哥，郑兄弟，怎么样了，郑兄？伤势好些了吗？多谢公主关心。经过几日调养，我的伤已无大碍。我是特地赶过来跟你们一起捉妖的。我之前与那妖交过手，他的招数我略知一二。郑贤弟，之前还没感谢你救了我三妹，今天晚上又得你鼎力相助，感激万分。哎，王大哥，别这么说。公主是我的朋友，保护公主降妖除魔是我正极分内之事。阿莫，把金刀给我。大哥，这金刀你拿着。祝你斩妖除魔，马到成功。你放心，有郑兄弟跟我们在一起，一定不会负你所托的。小薇，王大哥，路上一定要千万小心。放心，一定会没事的。等我回来。
火烛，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都到寅时了，妖怪还没有出现，兴许今晚不会出来害人了。千万不能大意，再等等。二弟，如果你累的话，先休息一会儿，这有我看着呢。那谢大哥了。放起好通报。是。所有人跟我来。是。二弟，出事了。你们是谁？你是何人？竟敢阻拦禁军捉妖！喂，你们别冤枉好人好不好？我是除妖师，专门除妖惩恶的。除妖师？你怎么证明你不是妖怪的同党？喂，我好心帮你们抓妖，你们不感谢我就算了，还说我是妖怪同党。你见过长得像我这么帅的妖怪同党吗？我是堂堂的捉妖师。空口无凭。那你就有凭了。我还说你是妖怪同党呢。你，哎，这位兄弟，方才有所误会，多有得罪了。既然我们都是捉妖，而兄弟你又精于降妖之术，不如一起联手斩妖除怪。你看人家多有礼貌。
在下庞朗，不知大哥怎么称呼？在下王英。无色无味，却开满人世繁华，是甜是酸，这滋味谁能解答？情话情话，在心上种一株花，这一生只等你。